腰底下的张老师的东西呢，都是往这边说。但是你得加紧把它整好，没有人吃煎饼不给整的。你看我这儿到这儿，它那个油麦怎么说？他看看，哎，你稍微凑合。我感觉我能解压了，舒服。我看你这么要压好了，你没凑合就凑合。不不。你那个影响听力啊。不不。我可我说。疼吗？不疼。嗯。你问的舒服吗？你那么大一腿，这个应该是人家都说积累的，对，这最少得五六年以上吧。哦，我们这打的形成不这样，这是给你的钱，这么大事，这么大事，肉都不给压扁漂亮。我跟你说，又一块，吃吧，嗯，再疼。哦，吃一块，这又一块，我这还是。嗯，嗯，这家的你，你背门吧。不背，他不是得背的，也听见有人。以前你看着，看着叫。装修了。对，我装修了。哎，你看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这都浪费，你这是哈？还有仨人？还有一个，外边还有一个。这个大姨这个马上就整好了，等十多分多的，嗯，一直小木头做，今天这是二姐使的，嗯，那可不是，该什么钱儿的来了，行，你提前给我打微信哈，等得了，你中午的羊肉馅饺子别吃，你陪我啊。眼睛都糊死了。医院就麻烦，得挂号尿片儿。嗯，在医院了掏，他不比咱这掏的舒服。这没有疼的，他那种没有一洗还痛还害怕。Hello。不今天大叔来了。你们天天念你大叔吗？就是的，我就想大叔那一脸疙瘩，想给他挤的。他说你儿子好点吧？对。你再说一下，这个脑子有什么？他俩没就长什么？他说就没东西掏，他也挺别掏了回家啊。嗯。咱们再去试试一个屋，一个屋里边就是外边有线的表，它在这儿，它刚接下来。你这一个干一下也是你弄好，你就觉得真的是。老脏。好说是。我也不跟人家似的。嗯，咱主要是忙，主要是好能执行。有的你看这解释，有的能做好几十分钟。是啊。麻烦。弄不动，弄不动，太麻烦。有的一个人照着一个耳朵就四十多分钟，有的他不是一个耳朵，他是俩耳朵。是不是减肥没衣服穿了？赶上有的那来了，也没钱买。给他掏，我给你掏，不疼是吧，大姨？有的人，他给你打歪歪。嗯嗯，是吧？这边现在这里边上的有点药，你不用管它，这个做结石一次性，做出来就完，你甭管它就行。我给你上的药，你不能掏，洗头洗澡你得堵上一星期的耳朵。堵嘛就咬字儿呗。咬字儿也行啊，那个卫生纸。放那吧。叫两声吧。那啥？没用啊。嗯，肯定。啊。不那么凉，大大冻。
哎，往里放，往里放。放往里边那个这块放来，那块一会儿开始啊，谢谢。哎，放到那块去。